大家好，我们这个视频呢来讲字符串相信我吧，你会经常跟字符串打交道的，所以呢，我们要把字符串，它的一些怎么来用它，它的一些常用函数这些东西都要搞清楚。我们来看一下，这假如是一个字符串，我们字符串是用单引号、双引号作为界限符的哈，所以假如我们有个 example string， 我那个没有打出来啊，那两个那个单引号和双引号没把它打出来。那么，假如我们有一个字符串，sample string， 它等于 whatever you are be a good one。那么我们这个字符串里的每一个字符都可以通过索引来引用，我们可以通过正向索引来引用每一个字符。正向索引呢是从0开始，0、1、2、3、4这样递增。所以呢，如果要是 sample string 0，那么我们用中括号哈，0那就是第一个字符。第二个字符，第三个字符，就是这样子哈。如果我们也可以用逆向索引，逆向索引就是从最后一个开始，那最后一个就是-1、-2、-3、-4依次。那么 sample string 的-1就是这个 e，-2就是 n， 就这样子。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内置的函数 line、length， 求字符串长度的，直接就调用就行了。这是 Python 的 built-in 函数，也就是它的内置函数。那么 len sample string 就给出我们整个字符串的长度是多少，有几个字符来构成的，空格也算一个字符哈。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字符串，我们可以通过索引来引用它，可以正向索引，也可以通过逆向索引。那我们还可以对它进行切片，就是只要其中的子串，其中的部分字符串，就是比如说我们 sample string 0到4，然后呢？那我们这个我们还记得我们之前学过的 range 函数 ，range 函数呢，我们记不记得？你可以给它一个参数，跟它就很像，也可以给它两个参数。那两个参数还记得有给下限、给上限产生自然数。那么 range 函数呢，就是包括下限不包括上限。那我们的这个跟它是一模一样的，就是我们引用字符串，我们要切片。那我们的切片也是包括这个起始的这个。不包括终结的这个，所以说，比如说0到4，那么包括起始的就是包括0、0、1、2、3 what， 但是不包括这个第四个，就是这个索引为4的这个字符 e， 不包括它，所以这个请大家记住，就是我包括前面的带前面，而且前面一般是从，如果你没有特别指定的话，那它默认是从0开始的。那我们这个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可以把它省略从sample string， 然后一个中括号里面冒号前面可以不写。如果你在这个冒号前面不写，它就默认是从这个索引为0这个字符开始。如果你冒号后面不写，它就默认是到这个字符串的末尾。比如说 sample string， 然后呢8冒号后面没写，那它默认就是从这个8指的是这个对吗？就是这空格一直到后面这个字符串就可以了，也就结果就是空格 u r， 然后 be a good one， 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刚才讲这个字符串的切片跟 range 的所带的那个很像，因为它除了一个参数、两个参数，放一个放两个，你也可以放3个。我们来看一下哈，如果放3个，我们怎么用呢？是这样用的。我们看，首先一下呢，我们那个冒号呢，我们第一个是不写，默认从0开始；第二个不写的话呢，我们是默认一直到字符串的末尾。那么第三个呢，其实就跟那个 range 的那个步数是很类似的。比如说呢，这个它没写就是默认就是1咯。所以你这个 print 的这个和这个它们两个是一样的，这两个东西。这两个调用是一样的，是所起到的作用都一样，就是把字符串打印出来。那么如果我们要这边放一个2是什么呢？那它就是隔一个打一个，隔一个打一个，就不是1喽。1就是连续打，那么1就是它隔一个取一个，隔一个取一个哈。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运行结果，这样可能更清楚一点啊。那我们从这边看，0呢就是 W， 那么这个-1呢，-1是点，我刚才那个没有敲点哈，那就是点。然后它的长度是多少呢？长度就是32，这呢调用了它的长度就是32。然后下面这个呢就是对它进行切片，也就是0到4，这个我们当然那个是对的哈 what。然后从8到末尾，就是8当时指的是一个空格，然后我们打印了一个一行空格，因为比较清楚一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 print sample string 和 print sample string 带上这个中括号这种引用方法，它们是一样的作用，都是把它打印出来，对吗？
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如果我们要是在这个第3个这边我放一个2的话，你看会是什么情况呢？它就是打 W A 隔一个打一个 E 空格 O， 对吧？就是隔一个打一个，因为它步数变成2了。之前如果是1的话，它全部就打印出来，对吗？那么我们比较实际的应用是什么呢？就是你可以让字符串倒序，就是我可以逆向打。当我这边这个地方我引用成-1的话，我变成-1的话，那它就是逆序输出字符串 ，reverse 这 string。比如说这个你看哈，这个就是逆序打出来的，它就相当于把这个字符串 whatever you are be a good one 把它整个倒过来了。那么我们还记得那个就是我们叫回文，他们这个英文呢就叫palindrome， 也就是回文，就是你正着看这个单词和那个逆着看这个单词都是一样的。比如说这个 I did 逗号 did I， 如果你要是把它逆序打出来，你看就是这样的哈，逆序打出来，因为它正文和回文都是那个正着读反着读都是一样的啊，但是这个它因为有个问号，所以就不太一样了。还有这个 no lemon no melon 也是一样的，这个我也是逆序输出，它也是一样，它就是空格不一样，但它其实就是 no lemon no melon， 这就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第3个参数放-1，把这个整个字符串把它逆序输出出来哈。那么比较实际的应用呢，我们给一个就是像这种给一个这种链接，就是地址链接，我们看一下哈。比如说呢，如果我们只想取这个它的 top level domain， 也就是它最高层级的这个域名的最高层级的部分，在这里就是.org， 那我怎么取呢？你看。我 G 就是我从后面数嘛，这是-1、-2、-3、-4，对吧？所以如果我要是从后往前取的话呢，我这样比较简单嘛。如果从前往后我要敲很多，是不是？所以我就从-4开始取，然后呢这样出来，我们最后因为如果不打的话，什么都不打，默认就是一直打到末尾。所以这样我索引下来的就是sample string 的-4，它指向的是这个点儿，对不对？那从这个字符开始打起，一直打到末尾，所以就是.org。如果我们是应该是-3，因为我想取的是它的，对它的最高的这个域名的最高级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如果不想要 HTTP 这个部分怎么办呢？那我们也是一样，我们就数从前往后是从0开始，对吗？0、1、2、3、4、5、6，所以从第7个字符开始，也就是它的索引为7，对吗？所以我们就从第7个，然后一直默认打到末尾，那就是这个了，对吧？这样就把它打出来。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说我们如果只要这个部分，只要中间这个部分，后面我们都不要，对吧？那我们就是从7开始，从 P 开始，那么一直打到点。但是因为我们知道它这个里面是包括前面的起始部分，不包括终结的这个索引指向的字符，所以呢，我们就打出来的就是 Python， 小心，我们打出来就是 Python ABC， 对吗？因为不包括就是这个 sample string 点sample string -4的这个字符点，不包括它哈。因为我们只包括起始部分，不包括这个终止的这个部分。好，这就是我们字符串的索引和切片。我们下面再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先把这个，把它注释起来哈 ，Command 加上一个反斜杠，然后把这些注释把它拿出来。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部分呢，我们就是我们刚才输出字符串就直接 print sample string 就可以把这个字符串把它输出出来，对吧？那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for 循环呢，就是便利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字符，比如说 for char， 然后呢 in 这个你看，这个相当于我们以前讲过这个地方我们放什么？放一个列表，或者是列表就是有序的这个元素的组合。可以放列表，然后也可以放 range 那个函数。range 函数其实它也是产生一个自然数序列的一个列表。那么这个呢，也可以放一个字符串，也就是 sample string， 因为其实字符串它是有序字符的一
一个序列，对吗？所以这就是 for， 所以这个 char 呢，它就便利这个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函数，它先等于 w， 然后等于 h。我们来看一下啊，然后把它打印出来。那这个当然跟你直接打 print symbol string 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在上次课视频中我们也讲过 print 这个内置函数，它在打印出来，把这个字符串打印出来的同时，它会在后面加一个回车键，对吗？所以它出来的效果是这种情况。你看，它是这样的，它是 what， 看它每一个打一个回车 w 打所以我们可见在用这种方法，用这个 for 就是便利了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字符。那么我们下面这个呢，就是稍微做了一些小调整，也就是呢，它呢是怎么样？是把这个字符串呢，这个也是便利整个字符串，但它两个打出来，两个打出来，你看就是这样。比如说我们这个字符串在这儿呢，是吧？哦，我那个没了。我应该在这边给它来一下，我们先打印一个字符串哈，这样比较好一些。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whatever you are， 就这个字，如果你要是便利，就是每一个字符一个字符。那么下面这个程序段它是干什么呢？它就是两个输出 wh 把它输出出来，然后呢下一 print， 然后之后它默认加一个回车键，所以在下一行就输入 at， 在下一行就输入 ev， 所以它每次是打两个字符的，你看，所以它的输出是 symbol string I 再加上 symbol string I 加1。那么加呢，这个字符串相加，我们其实之前有讲过，你用两个加号把两个字符串加起来的结果就使它俩连接起来，所以这个就相当于把这个索引为 I 指向的那个字符 I 那个索引 I 指向的那个字符和索引 I 加1指向的那个字符连起来，那其实就是相邻的字符，它就两个输出，对吧？那么 I 的变化是从哪开始？从0开始，就是从第一个字母开始，然后一直到这个。但是这个是吗？这个是它会，这个 I 会取这个值吗？不会的，因为它是这个 range 的下限，包括下限不包括上限，所以 I 最大的值就是长度减2，也就是我们刚才指的，就是最大的值就是这个，因为它要给余地什么呢？我们在这边输出的时候，我们是输入这个I 索引指向的字符和 I 加1索引指向的字符，所以它要给它一个空间。那么这样，如果它是等于长度减2的话，那么这个 I 加1就指向就等于长度减1，也就是整个字符串的最后一个字符，对吧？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它输出来哈，这个就是在这里呢，这个就是在这儿。WH， 这样就可以了，对吧？好了，这个是我们的两个输出。那么这个呢，因为我们在这边其实已经涉及到了两个字符串相加，就是把两个字符串连接起来。比如说我们把 green 这个字符串和 egg 这个字符串相加，那就其实就是把 green egg 就是把这个字符串两个字符串进行了连接。然后呢，如果我们用乘法的话 ，hello 乘以5的话，那么就5次重复 hello 这个字符串。就打5次 hello 出来。那下面这个呢，就是我们之前用过好多次的，我们应该用过这个哦。我们当 print 的时候，我们也用过这个，就是把一个整数变成字符串，就是在前面加一个 str。我们把字符串变成整数，在前面加一个 integer 的那个 int。那这个就是 string 的前面3个字母。然后如果是变成实数，我们就是用 float， 把字符串变成实数，我们就是用 float， 把整数变成实数，也在前面加一个 float， 就是做类型转换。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我们的字符在我们的计算机里都是以 Unicode 这个码来存储的。那么这个每一个字符呢，它对应一个 Unicode。那么 A 呢就对应65，A 到大写的A 到 Z 对应的是65到90，而小写的 a 到 Z 对应的是97和122。所以我们如果打，你看我们用这个用 order 来把它的 Unicode 的那个码把它它是多少把它拿出来用 order。那么我们如果你要是用 char 这个函数，那这个里面的参数放上那个码，那么它就把它还原成我们的字符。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已经完了，所以这个就是 a 等于65，也就是它的 Unicode 的那个，就这个码呀，它是65。那么如果要是这个你反过来，它这两个是可逆的，就是逆向叫什么，就跟加减一样那种，就成对儿的那种逆向运算，这个就反过来。那我还试了一下这个我们的那个汉字，其实它以前当我们学习语言的时候，这些我们都叫 ASC 码，因为 ASC 码的就是它后来为什么改成 Unicode，就是为了兼容
各国文字，因为我们还有中文呐、什么日文呐、各种什么希腊文呐、它都那如果是 ASCII 的话，它的范围太小了，所以就没办法。最后现在大家都统一用 Unicode， 这样就你看我直接啥也不用管，它就直接把桃儿的这个它里面的 Unicode 的那个码给我敲出来了，是这个。但是你英文你可以记，因为英文就顺序呗 ABCD 一直到就是65到90，那中文是没办法了，反正我是不知道它的规律是什么。然后如果你逆向回来就是这样，就直接把它的这个字给出来了。好了，这就是我们现在我们做的这个关于字符串它的索引和切片，以及呢这个一些比较常用的一些操作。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字符串跟字符串相关的一些常用的函数。我们来看一下，有的这些函数呢就是如虎添翼，对我们处理字符串非常有帮助哈。我们来看一下。大家好，我们这个视频呢来讲字符串。相信我吧，你会经常跟字符串打交道的。所以呢，我们要把字符串，它的一些怎么来用它，它的一些常用函数，这些东西都要搞清楚。我们来看一下，这假如是一个字符串，我们字符串是用单引号、双引号作为界限符的哈。所以，假如我们有个 symbol string， 我那个没有打出来啊，那两个那个单引号和双引号没把它打出来。那么，假如我们有一个字符串，symbol string， 它等于 whatever you are, be a good one。那么我们这个字符串里的每一个字符都可以通过索引来引用。我们可以通过正向索引来引用每一个字符。正向索引呢是从0开始，0、1、2、3、4这样递增。所以呢，如果要是 symbol string 0，那么我们用中括号哈，0那就是第一个字符。1第二个字符，2第三个字符，就是这样子哈。如果我们也可以用逆向索引，逆向索引就是从最后一个开始，那最后一个就是-1、-2、-3、-4依次。那么 symbol string 的-1就是这个 e，-2就是 n， 就这样子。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内置的函数 line、length， 求字符串长度的，直接就调用就行了。这是 Python 的 built-in 函数，也就是它的内置函数。那么 len symbol string 就给出我们整个字符串的长度是多少，有几个字符来构成的，空格也算一个字符哈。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字符串，我们可以通过索引来引用它，可以正向索引，也可以通过逆向索引。那我们还可以对它进行切片，就是只要其中的子串，其中的部分字符串，就是比如说我们 symbol string 0到4，然后呢？那我们这个我们还记得我们之前学过的 range 函数 ，range 函数呢，我们记不记得？你可以给它一个参数，跟它这很像，也可以给它两个参数。那两个参数还记得有给下限、给上限产生自然数。那么 range 函数呢，就是包括下限不包括上限。那我们的这个跟它是一模一样的，就是我们引用字符串，我们要切片。那我们的切片也是包括这个起始的这个。不包括终结的这个，所以说，比如说0到4，那么包括起始的就是包括0、1、2、3 what， 但是不包括这个第4个，就是这个索引为4的这个字符 e， 不包括它。所以这个请大家记住，就是我包括前面的带前面，而且前面一般是从，如果你没有特别指定的话，那它默认是从0开始的。那我们这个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可以把它省略从symbol string， 然后一个中括号，里面冒号前面可以不写。如果你在这个冒号前面不写，它就默认是从这个索引为0这个字符开始。如果你冒号后面不写，它就默认是到这个字符串的末尾。比如说 symbol string， 然后呢8冒号后面没写，那它默认就是从这个8指的是这个对吗？就是这空格一直到后面这个字符串就可以了，也就结果就是空格 you are， 然后 be a good one， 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刚才讲这个字符串的切片跟 range 的所带的那个很像，因为它除了一个参数、两个参数，放一个放两个，你也可以放3个。我们来看一下哈，如果放3个，我们怎么用呢？是这样用的。我们看，首先一下呢，我们那个冒号呢，我们第一个是不写，默认从0开始；第二个不写的话呢，我们是默认一直到字符串的末尾。那么第3个呢，其实就跟那个 range 的那个步数是很类似的。比如说呢，这个它没写就是默认就是1咯。所以你这个 print 的这个和这个它们两个是一样的，这两个东西
这两个调用是一样的，是所起到的作用都一样，就是把字符串打印出来。那么如果我们要这边放一个2是什么呢？那它就是隔一个打一个，隔一个打一个，就不是1喽。1就是连续打，那么1就是它隔一个取一个，隔一个取一个哈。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运行结果，这样可能更清楚一点啊。那我们从这边看，0呢就是 W， 那么这个-1呢，-1是点，我刚才那个没有敲点哈，那就是点。然后它的长度是多少呢？长度就是32，这呢调用了它的长度就是32。然后下面这个呢就是对它进行切片，也就是0到4，这个我们当然那个是对的哈 ，what。然后从8到末尾，从8到末尾就是8当时指的是一个空格，然后我们打印了一个一行空格，因为比较清楚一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 ，print example string 和 print example string 带上这个中括号这种引用方法，它们是一样的作用，都是把它打印出来，对吗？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如果我们要是在这个第3个这边我放一个2的话，你看会是什么情况呢？它就是打 W A 隔一个打一个 E 空格 O， 对吧？就是隔一个打一个，因为它步数变成2了。之前如果是1的话，它全部就打印出来，对吗？那么我们比较实际的应用是什么呢？就是你可以让字符串倒序，就是我可以逆向打。当我这边这个地方我引用成-1的话，我变成-1的话，那它就是逆序输出字符串 ，reverse 这 string。比如说这个你看哈，这个就是逆序打出来的。它就相当于把这个字符串 whatever you are be a good one 把它整个倒过来了。那么我们还记得那个就是我们叫回文，他们这个英文呢就叫palindrome， 也就是回文，就是你正着看这个单词和那个逆着看这个单词都是一样的。比如说这个 I did 逗号 did I， 如果你要是把它逆序打出来，你看就是这样的哈，逆序打出来，因为它正文和回文都是那个反着。正着读反着读都是一样的啊，但是这个它因为有个问号，所以就不太一样了。还有这个 no lemon no melon 也是一样的，这个我也是逆袭输出，它也是一样，它就是空格不一样，但它其实就是 no lemon no melon， 这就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第3个参数放-1，把这个整个字符串把它逆序输出出来哈。那么比较实际的应用呢，我们给一个就是像这种给一个这种链接。就是地址链接，我们看一下哈。比如说呢，如果我们只想取这个它的 top level domain， 也就是它最高层级的这个域名的最高层级的部分，在这里就是点 org， 那我怎么取呢？你看，我 G 就是我从后面数嘛，这是-1、-2、-3、-4，对吧？所以如果要是从后往前取的话呢？我这样比较简单嘛，如果从前往后我要敲很多，是不是？所以我就从-4开始取，然后呢这样出来，我们最后因为如果不打的话，什么都不打，默认就是就是一直打到末尾，所以这样我索引下来的就是example string 的-4，它指向的是这个点儿，对不对？那从这个字符开始打起，一直打到末尾，所以就是点 org。如果我们是应该是-3，因为我想取的是它的。对它的最高的这个域名的最高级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如果不想要 HTTP 这个部分怎么办呢？那我们也是一样，我们就数从前往后是从0开始，对吗？0、1、2、3、4、5、6，所以从第7个字符开始，也就它的索引为7，对吗？所以我们就从第7个，然后一直默认打到末尾，那就是这个了。对吧？这样就把它打出来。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说我们如果只要这个部分，只要中间这个部分，后面我们都不要，对吧？那我们就是从7开始，从 P 开始，那么一直打到点。但是因为我们知道它这个里面是包括前面的起始部分，不包括终结的这个索引指向的字符，所以呢，我们就打出来的就是 Python 小心，我们打出来就是 Python ABC， 对吗？因为不包括就是这个 sample string 点sample string -4的这个字符点不包括它哈，因为我们只包括起始部分，不包括这个终止的这个部分。好，这就是我们字符串的索引和切片。我们下面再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先把这个把它注释起来哈 ，Command 加上一个白斜杠，
然后把这些注释把它拿出来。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部分呢，我们就是我们刚才输出字符串就直接 print symbol string 就可以把这个字符串把它输出出来，对吧？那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for 循环呢，就是便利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字符，比如说 for char， 然后呢 in 这个你看，这个相当于我们以前讲过这个地方我们放什么？放一个列表，或者是列表就是有序的这个元素的组合。可以放列表，然后也可以放 range 那个函数。range 函数其实它也是产生一个自然数序列的一个列表。那么这个呢，也可以放一个字符串，也就是 symbol string， 因为其实字符串它是有序字符的一个序列，对吗？所以这就是所以这个 char 呢，它就便利这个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函数，它先等于 w， 然后等于 h。我们来看一下啊，然后把它打印出来。那这个当然跟你直接打 print symbol string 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在上次课视频中我们也讲过 print 这个内置函数，它在打印出来把这个字符串打印出来的同时，它会在后面加一个回车键，对吗？所以它出来的效果是这种情况。你看，它是这样的，它是 what， 看它每一个打一个回车 w 打所以我们可见在用这种方法，用这个 for 就是便利了字符串中的每一个字符。那么我们下面这个呢，就是稍微做了一些小调整，也就是呢，它呢是怎么样？是把这个字符串呢，这个也是便利整个字符串，但它两个打出来，两个打出来，你看就是这样。比如说我们这个字符串在这儿呢，是吧？哦，我那个没了。我应该在这边给它来一下，我们先打印一个字符串啊，这样比较好一些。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whatever you are， 就这个字，如果你要是便利，就是每一个字符一个字符。那么下面这个程序段它是干什么呢？它就是两个输出 wh 把它输出出来，然后呢下一 print， 然后之后它默认加一个回车键，所以在下一行就输入 at， 在下一行就输入 ev， 所以它每次是打两个字符的，你看，所以它的输出是 symbol string I 再加上 symbol string I 加1。那么加呢，这个字符串相加，我们其实之前有讲过，你用两个加号把两个字符串加起来的结果就使它俩连接起来，所以这个就相当于把这个索引为 I 指向的那个字符 I 那个索引 I 指向的那个字符和索引 I 加1指向的那个字符连起来，那其实就是相邻的字符，它就两个输出，对吧？那么 I 的变化是从哪开始？从0开始，就是从第一个字母开始，然后一直到这个。但是这个是吗？这个是它这个 I 会取这个值吗？不会的，因为它是这个 range 的下限，包括下限不包括上限，所以 I 最大的值就是长度减2，也就是我们刚才指的，就是最大的值就是这个，因为它要给余地什么呢？我们在这边输出的时候，我们是输入这个I 索引指向的字符和 I 加1索引指向的字符，所以它要给它一个空间。那么这样，如果它是等于长度减2的话，那么这个 I 加1就指向就等于长度减1，也就是整个字符串的最后一个字符，对吧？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它输出来哈，这个就是在这里呢，这个就是在这儿。wh 这样就可以了，对吧？好了，这个是我们的两个输出。那么这个呢，因为我们在这边其实已经涉及到了两个字符串相加，就是把两个字符串连接起来。比如说我们把 green 这个字符串和 egg 这个字符串相加，那就其实就是把 green egg 就是把这个两个字符串进行了连接。然后呢，如果我们用乘法的话 ，hello 乘以5的话，那么就5次重复 hello 这个字符串。就打5次 hello 出来。那下面这个呢，就是我们之前用过好多次的，我们应该用过这个哦。我们当 print 的时候，我们用过这个，就是把一个整数变成字符串，就是在前面加一个 str。我们把字符串变成整数，在前面加一个 integer 的那个 int。那这个就是 string 的前面3个字母。然后如果是变成实数，我们就是用 float， 把字符串变成实数，我们就是用 float， 把整数变成实数，也在前面加一个 float， 就是做类型转换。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我们的字符在我们的计算机里都是以 Unicode 这个码来存储的。那么这个每一个字符呢，它对应一个 Unicode。那么 A 呢就对应65，A 到大写的
A 到 Z 对应的是65到90，而小写的 a 到 Z 对应的是97和122。所以我们如果打，你看我们用这个用 order 来把它的 Unicode 的那个码把它它是多少，把它拿出来用 order。那么我们用，如果你要是用 char 这个函数，那这个里面的参数放上那个码，那么它就把它还原成我们的字符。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已经完了，所以这个就是 a 等于65，也就是它的 Unicode 的那个，就这个码呀，它是65。那么如果要是这个你反过来，它这两个是可逆的，就是逆向，叫什么？就跟加减一样那种，就成对儿的那种逆向运算，这个就反过来。那我还试了一下这个我们的那个汉字，其实它以前当我们学习语言的时候，这些我们都叫 ASC 码，因为 ASC 码的就是它后来为什么改成 Unicode，就是为了兼容各国文字，因为我们还有中文呐、什么日文呐、各种什么希腊文呐、它都那如果是 ASC 码的话，它的范围太小了，所以就没办法。最后现在大家都统一用 Unicode，这样就你看我直接啥也不用管，它就直接把桃儿的这个它里面的 Unicode 的那个码给我敲出来了，是这个。但是你英文你可以记，因为英文就顺序呗 ，ABCD 一直到就是65到90，那中文是没办法了，反正我是不知道它的规律是什么。然后如果你逆向回来就是这样，就直接把它的这个字给出来了。好了，这就是我们现在我们做的这个关于字符串它的索引和切片，以及呢这个一些比较常用的一些操作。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字符串跟字符串相关的一些常用的函数。我们来看一下，有的这些函数呢就是如虎添翼，对我们处理字符串非常有帮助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前面曾经提过，在 Python 中，它的数据类型都是一个类，它的每个类都有自己的属性和行为，行为就是通过方法函数来实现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几个方法函数吧。这个例子呢，就是random string，我们给一个例子，给一个变量，然后它里面就是一个字符串变量，里面就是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这个 random string， 我们的这个方法函数，就这个函数，是left strip， 也就是把左边的空格把它拿掉，就是你这样调用完了之后呢，这个 random string 左边的空格就被拿掉了，它就直接是双引号，然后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就 OK， 没有空格。那么这个呢，这个是 right strip， 就是把右边的空格把它脱离了，这就是左右。那么如果你要是直接调用 strip， 那它就是把左右的空格全部拿掉，就是帮我们把这个字符串整理一下，整理格式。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运行节啊，这个运行节我还看不出来，我们要 print 打印 print random string 就可以了哈。我们来加一个吧，好吗 ？print random string。然后我们再 print， 那下面做区分啊。我们再看一下，把这个后面的讲完，然后我们再一起看哈。这个呢 ，capitalize 就是我们这个是首字母大写，它会帮我们直接做好。而这个点upper 是把它全部变成大写字母，lower 全部变成小写字母。我们先看这些吧，下面的是跟那个列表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运行结果哈，就是这样。然后第一个是life is a beautiful， 我们来把这边先把没有改之前的先把它打印出来啊 ，print random， 好，对比一下啊，这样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在这儿呢。在这儿，它其实打印的是这样的哈，原封不动的打印出来，然后呢进行左剥离，我们看一下左剥离哈，注意看这个就是进行了左剥离，然后其实这个呢它进行了右剥离，对吧？右剥离你可以看到这部分没有了，然后这个是这个其实已经剥离完了哈，但是你也可以直接调用，就直接达到左右剥离的合体了哈。
然后呢，我们下面再看一下这个，把它进行，这是元字符在这儿呢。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L 是小写的，首字母没有大写，加上 capitalize 的话 ，L 大写了。然后如果加上 upper 的话，它全部都变成大写了。如果变成 lower 的话，它又把大写变成小写了，对吗？然后下面这个就是列表，我们这个其实也挺实用的，虽然现在感觉不出来。我们定义了一个列表 A-list， 列表我们专门会讲，大概它就是一些就是有序元素的一个序列，就是我把它放在一个中括号里面。那这元素你可以是整数啊、实数啊，这个什么这个字符串啊都可以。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是几个字符串 ，bunch of random words 放在这边，用逗号，它的这个列表中的元素是以逗号分隔的。然后之后我们通过这是一个空格，用空格，一个空格的一个字符串，就是它是分隔，它要把这些列表中的元素把它组合成一个字符串，然后用什么分隔呢？就是你自己定义，你可以用这个空格来分隔，然后点 joint， 这很好用的这是一个我们会经常用的一个函数 joint， 然后把这个列表把它连起来，最后它就变成 bunch of random， 而这个空格就是你之前定义的。那假如我用逗号呢，也可以啊，我可以用逗号把它，你自己来决定哈。我们假如说用逗号吧，用逗号也是可以的。然后 A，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哈，你看它就是用逗号把这几个列表的字符串元素把它连接起来了，用 join 连接起来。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是把这个我们可用过，就是把一个字符串把它分成一个列表。你看，就是这个 random string 点 split， 这个 split 我们以前用过，就是把一个字符串用空格去，比如说像我们这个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那么它是用空格把这个分成一个一个的子串，然后分别这个子串分别就是这个列表中的一个一个的元素，比如说这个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那么它就分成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就这五个元素，就是像这样子，就是 life， 然后 is， 然后 a beautiful struggle， 然后用一个中括号括号。如果你要是把这个a list to 打印出来，就是一样的哈。我们把这个这我们打印出来了，对吗？然后就是这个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个后面两个呢，就是第一个就是这个 how many is，random count if， 也就是说我们这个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它里面有多少个 if？ 我们看一下啊，它这个给出我们的答案是 how many is， 它写的是有2个，那么我们就是 if 是看看啊，这是一个 if， 这里也是个 if， 它帮我们数出来有多少个，那还可以帮我们定位，就是random 点 string， 然后 find is 就告诉我们 is 是在第几个位置，那么它这样数出来位置 is 是在第5个，对吗？那我们就是0、1、2、3、4、5，对，就是索引为5的这个字符，就是 I is 的位置，就是起始位置在这里面。如果比如说像刚才那个 if 它有2个，对吗？ if 这是一个，那如果你要是调用字符串点 find 的这个 if 的话，它会给出你第一个出现的，它报告你那个出现的位置是什么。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替代了，就是我们可以用这个就是用字符串点 replace， 然后呢你要把什么替换掉，比如说你要把这个 struggle 把它替换成 journey， 那么我们就把 struggle 换成 journey， 就这个前面第一个参数给 struggle， 第二个参数给 journey， 所以这个 life is a beautiful struggle 就变成了 life is a beautiful journey。然后呢我们还有几个我们把它看完了哈。这个呢就是判断它是数字还是字母。这个比如说我们给了一个 letter Z 是小写的 Z， 然后 number 3是数字3，但是其实是个字符串啊，就是这个字符串这是一个数字3，然后这个 space 就是里面是空格，什么 tab 键呐
这都可以做，就是你都可以放在这一类里面。所以第一个就是问 Is it a letter or number？ 它是一个字母或者是一个数字吗？然后呢，它用这个帮我们判断，就是 is alphabet number， 就是 is al 代表 alphabet。num 代表 number， 也就是说它是数字或者是字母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的运行哈，求 shift 加 yes， 对吧？因为它是字母，字母和数字都会使得 is al num 它为真。然后下面这个是什么呢 ？Is it a letter？ 就显然它是判断它是不是字母的，就 is alphabet 的这个 alpha 这个前几个字母。所以它也是 true， 因为 z。那下面呢就是一个 is digit， 这个 digit 就是数字的意思。那问你它是个数字吗？那么因为我们的3这个字符串里面的字符3，它确实是个数字，所以它就帮我们鉴别出来了，所以它是一个数字。下面的是它是小写的吗 ？is lower。那么那个小写的 z， 因为我们这个是小写的 z， 所以它是小写的，所以它就是 true。is upper，no， 它不是大写的，就 false。然后这个是 is space。就是它是一个空格吗？那么它是就这样了。这就是我们介绍了几个这个字符串的方法函数。我们下面呢，我们就要利用这些方法函数，我们做2个程序，都是关于这个密码的。最后欢迎大家访问我们的网站 pythonabc.org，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pythonabc。如果您有什么问题或者是建议，可以发邮件到 pythonabc@mail.com。我们视频中所用到的代码呢，我把它嵌到了网站的文章里面。我们的网站分成了 Python 介绍、基础知识和应用实例。那比如说像while 这一节的while 循环这一节的代码呢，就打开 while 循环这篇帖子，然后呢就在里面，你就可以把它拷贝下来了。还有呢，就是有一些章节需要一些支撑文件，比如说像文件下载 Excel 或 Word、PDF 之类的。那这个呢，你可以到网易云课堂，打开它的视频之后呢，它有一个参考资料。那在这个参考资料呢，你可以把这些支撑文件把它下载下来。当然了，如果你要是愿意花5块人民币的话呢，你可以到我们的网站支持 Python ABC，这里面有一个代码下载，我们把这个所有的源代码以及支撑文件呢都把它打包了，提供这个下载服务。我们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提供了视频下载服务，也是5块钱人民币。视频下载服务这块呢，就是如果因为我们在1至5。欲练神功，必先自己去下载 Python 和俩神器中，我们介绍了一个神器 YouTube-DL。所以呢，如果你要是掌握了 YouTube-DL 这个神器的话呢，你可以把这5块钱省掉，因为我们会把所有的视频上传到 B 站，也就是那个哔哩哔哩，国外就是 YouTube， 这2个网站都支持 YouTube-DL 的下载服务，所以你可以用这个用它把视频下载下来也可以。好，谢谢大家的时间。